昨天看到的是最新，就包含的是林智坚又出招了。他出示了一张说是选民传给他，他自己本来没有发现的照片哦，原来是他的西装的裤子从后面看已经破了一个洞。他也特别讲到，就是说呢，因为他早上连跑三个行程啊，没有注意到自己的裤子都已经勾破了，而他也说要正在进场维修中。不过这样的画面呢，当然这个我们刚刚邱球力也被提到了，黄世修今天真的是非常热门，他是说小智市长的裤子被勾破，这论文也被戳破了。那其实这些惯性的方法包含是，你还记得吗？罗毅军之前的洗衣服说，当时也正发生在三月底疫情本土疫情将刚开始要崛起的时候，还有当时为了要反罢免，结果走到掰咖甚至起水泡还倒在路边的陈柏惟，不都是这样子吗？先讲林智坚好了，陈柏惟是不太想提，怎么会有人那么走十公里就这样？你看罗志祥怎么走的？那时候。我们当然是笑他软脚虾嘛，那最后我们就证明给他看，所以陈柏惟我先不提啦。那我们比较重要今天还是讲林智坚扣掉破几康嘛，我觉得绿营的这个道德标准真的是异于常人，他勾破裤子然后跑了三个行程一个上午，还会想要想说不好意思跟大家道个歉哦，我没有注意到哦，大家那么关心论文已经打了两个礼拜，你还在死撑着，你明明就是一个发问卷的小书童，然后到现在还是觉得说自己有著作权，自己本来就可以出版那本论文，所以关于这两件大事，到底国人比较关心你裤里破洞，还是关心你论文的学术的标准，以及你有没有剽窃我们竹科管理局的这个智慧财产权？这个国人关心的事情你不回应，一天到晚就跟有志哥讲的，跑去吃冰啦，吃霸王，还那这个是不是苦肉计？我觉得可以商榷，因为就我自己的眼里哦。林智坚是非常后面啦，林智坚是非常后面啦。你看我们最近高嘉瑜不是被大家酸说啊，你当那个副主委一定是扯陈时中后腿哦，他马上不甘心哦，被嘲讽了，所以他就出来炮打蒋万安给大家看。他说啊，你看蒋王子啊，每天在菜市场握手啊，或在我们的公园跟婆婆妈妈打招呼啊，提不出市政的见解。我们去看一下林智坚的脸书啦，或者是他最近的选举策略啦。高嘉瑜每一个巴掌都打在林智坚身上啊，再加上林智坚，我观察他哦，他在那个前几天，大概两三天之前发了一篇文章，他说啊，最近开始步入选战模式，每天早上八点起床，八点起床对候选人来讲是不可思议的事情。你们早上会站路口？六点就送车，六点就一堆黎明那边啊，好，然后。公园，当然森林公园要去跑嘛，五六点有时候遇到蒋乃馨嘛，然后就是这样子去跟民众保暖，睡到八点，不是说睡到八点，八点才出门是不容易的事情，也不太可能会发生。对于一个已经进入备战状态的候选人，那几乎是不可能。你总要以市长的格局，你总要开会吧，你总要聊一下今天的新闻议题吧，你总是。八点如果没事，然后开个会，十点有一个大的政策的记者会，可能要宣布吧，或者是你连续跑了三个行程，好啊，从八点让你跑三个行程，你跑到十二点吃个饭，接下来呢，吃饱饭之后，我们的这个林智坚就要如苏贞昌所说的去睡个午觉，好，两点睡午觉起床，一天行程就过去了啦。所以你说林智坚扣掉破几缸，这个是卖苦肉计，我觉得卖了一个很糗啦，卖一个糗字，可是。你说他真的很苦吗？我看不出来。至少我觉得在行程上面，你八点才出门，那是比很多候选人都不如。这其实你可以偷偷帮我们讲一下，蒋万安他的这个行程大概一整天会有哪一些必要一定要跑的吗？你说他要去公园，我就我所知道，有些也是六七点的行程啊。所以你说今天高嘉瑜啦，在那边说蒋万安是蒋王子，然后不谈市政，每天只在公园握手。人家至少就握手这件事情，比林智坚做多好，不知道。至少他也起个大早。裤子也没有破洞，然后去跟选民很礼貌的寒暄，去了解市民的需求。我觉得就这件事情来讲，如果高嘉瑜在那边痛批哈蒋万安是蒋王子，那林智坚算什么？就是晋惠帝啊，就是更进阶而已啊，好命到不行啊，这怎么会是苦情呢？你难道真的绿营的选民跟年轻人，我刚才所讲的，现在真的很浅碟又很好骗啦？就像我昨天也在脸书上面发文了，我说高嘉瑜。为了表忠，然后去骂蒋万安，然后一堆我们本来有疑虑的绿营选民吼，就突然又回过头来就说啊，高嘉瑜果然还是绿营自己人吼，你看他还是会骂蒋万安啊，帮蒋万安缓帮高嘉瑜缓颊嘛。
我就在脸书上说，我觉得绿营的选民真的好骗到不行啊。对，他演个戏给你，你就以为他真的回归到我们民进党的这个政治的选战里面。他在2018年的时候就是背刺姚文智，然后按停柯文哲，不是吗？为了要选立委，他可以做到这样，一点党性都没有。那时候姚文智的竞选发言人，气到说，那你要这样子的话，高嘉瑜请你退出民进党。那高嘉瑜怎么说？高嘉瑜反串说，啊，姚文智你应该要辞立委，展现你参选的决心，然后这样子跟民进党的候选人互干。那个时候他保持的战法是什么？就是骂，丁守中给你看，然后也不帮姚文智，但是实际上面暗暗的帮助柯文哲嘛。2018年我跟你讲，高嘉瑜的个性就是这个样子。他今天骂蒋万安给大家看，骗一下绿营的选民，绿营选民就相信。那实际上他在帮助谁？帮助黄珊珊啊，就长这个样子啊。所以我必须要讲啦，今天高嘉瑜进去哦，我觉得不是一件坏事。至少我们大家选战期间还是可以看到一些很欢乐。也许他又在背后背刺陈时中，或在他背后做一些眼球活动、翻白眼什么的。好，至少还可以恶心一下他嘛。我们大家把政见摆出来，把一些竞选的这个招放在一起。回到头来，我们再继续讲林智坚。最新的打回去给这个林智坚的哦，他讲的是说，哇，现在这个关于论文的调查已经没有这些教授跟学者敢出来讲了，这个潘朵拉的盒子就怕被打开。我昨天就跟他在同台啊，他就在讲这件事情、然后他就讲说林智坚的论文啊，那应该要拿出，就是说你因为我前一段是我讲的，我就说林智坚这个论文解决方式很简单，你去写的过程当中，你一定跟你的老师会有一些 email 的往来，对，不然我那个 word 我写了一段，你写了一段，大家贴上去的时候，那完全前言不搭后语嘛，所以就连你大学做报告，你最后一页的 PowerPoint 会是什么分工？就你也会写很清楚分工，避免有这种 freeride， 一定都有在手机里面也好，电脑里面也好都有。可是他接受黄光芹访问的时候，他却说他找不到，他还要再找。对，所以呢，高嘉瑜接这段话之后，他就讲说什么？他觉得要拿出这些东西来。哦，所以确实就是狠狠的打脸，就他没有帮林智坚讲过一句话。那确实这也是正确的啊，我觉得民进党大多数人要学高嘉瑜，好不好？就不对的事情你就讲嘛，像高嘉瑜先前就呛过很多次陈时中嘛，他说什么500块以下血氧机在哪里？找不到，网络上面嘛，你要合格的医材500块以下的血氧机没有，就搭疫情期间没有血氧机采购不到，然后呢我们也没有办法买，又很贵，这个问题。高嘉瑜他民进党的，他点出来嘛，那我觉得这个东西就对啦。所以为什么他当天被找去的时候，哇，底下声律全部都在骂他？我觉得奇怪的是这一些陈时中的激进支持者，你们好歹里面有一个立委是陈时中做不对的时候他点出来，结果陈时中当时是怎么对付高嘉瑜的？大家还记得吗？对付他现在的竞选党部主委，我觉得陈时中才真的是一个背骨的人。他当时怎么做？他为了选举真的不择手段，他那时候把高嘉瑜的脸书在讲这个血氧机的事情，对，然后呢说是假讯息，转传的人要罚300万，转传高嘉瑜的脸书关于血氧机500块以下买不到，罚300万，公然指挥中心记者会。就你现在为了想要票嘛，你想要票嘛？那高嘉瑜，拜托你来做我的竞选党部副主委。你别忘了，世界也不是只有美国啊，是把人家嘴巴封起来。坦白讲，就是想要让高嘉瑜封口嘛。你做了我的竞选总部的副主委以后，你就不能再讲说血氧机、快筛、疫苗有问题，这都是以前高嘉瑜有质疑过的哦，不能再讲了，嘴巴封起来了。我问你，可不可以来当我的竞选党部总部副主委？如果你说我不要。开除党籍，你看我们选举民进党南港内湖的立委不配合，多离谱，发动围剿他，所以高嘉瑜几乎是受到二次家暴，好，就一次林炳书，一次是民进党内部，那些全部都是民进党的，不是反串，我告诉大家不是反串，我一个一个点进去看过，每一个骂的之难听，高嘉瑜都可以告的。所以民进党有一些就是那种比较激进的选民，就最挺陈时中的那一群人，你这样子对你们党内的人，人家当时去监督你的时候，他讲的也是大实话，然后你们骂他，陈时中修理他，陈时中攻击他，在指挥中心要羞辱他，然后现在想要票了嘛，有那边有票嘛，然后呢，你怕他讲你，怕他在你背后做眼球运动嘛，逼着他，压着他来做你的主委，然后呢，还在让你的选民去攻击他。你看这个政党是不是很恶质？所以我觉得是必须要帮高嘉瑜讲几句话。糟糕的人是陈时中，为了选票不择手段。
他真有跟你显露出他有一种那种就是被逼上梁山的感觉、啊。他没有讲说被逼上梁山，但他确实有提到说怎么分给他的选区都是他分到的选区是我的选区中山信义区。他说怎么都分到这种的，为什么何志伟都分到中山大同？因为中山大同比较绿嘛，那我们选区就比较蓝一些，他就有点觉得很无奈。然后他也觉得底下攻击他的那一些人让他觉得非常无奈，他也会觉得说为什么？好像那些人蛮支持焦糖的，但呢对他却就是大肆批评，他也觉得非常的无言、嗯、所以我觉得最可恶的事情是，你看这些事情到现在一个段落吼，陈时中有出来替他自己的竞选总统，你找的、欸、副主委讲过一句话吗？没有，没有，完全没有。所以我会认为陈时中他就是为了一个要当选哦，会不择手段的那种类型。大新闻大八卦，现在要来开 Turbo 拼订阅数了，就靠你们动动手指冲一波，请您一起开启小铃铛，转发多多补课。科普一下哦，这个水神呢跟病毒细菌作用之后呢会还原成水哦，不会感染也不会影响到你的皮肤，所以小朋友孕妇也适用。万万水神呢不伤人体，适合长时间多频率的使用，如果不够用的话呢可以干脆把这个生成机买回家自己来使用。